欢迎大家到总统府。今年的一月，我出访中美洲的时候，我在回程过境旧金山的时候，对侨界的温暖跟热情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那么今天很高兴能换我来接待各位侨界的先进。那么这段时间以来，台湾一直在改变，我们改革了台湾的年金的制度，也朝司法改革的方向在努力。那么同时我们也推动的长照 2.0， 希望在台湾的社会里面的老人家在退休以后可以得到更好的照顾，那么让台湾的这个社会安全网可以更完善。最重要的是台湾的经济持续在好转当中，那么接下来我们还要把握景气回温的时机来加速执行我们的经济转型计划，也就是我们的5+2的经济转型计划，以及对基础建设的投资。所以在上个月通过的前瞻基础建设计划的预算，会让我们能够更强化对台湾基础建设的投资，那么也能够打造我们下一个世代的竞争力。那么政府也会持续的借重我们侨社的组织，踏实的推动我们的外交工作。那么我相信透过我们侨界的行动力，台湾的民主价值跟经济的成就一定能够为国际社会带来更积极更重要的影响。那么最后呢，我还要再一次欢迎所有回国访问的各位侨界的先进，我要祝大家行程顺利，有丰富的收获。谢谢，谢谢大家。